记者吴佩华台北报道，许多台湾女生到日本游玩必买的 Peach John 内衣，去年5月底正式进军台湾，旗下原热卖的可机洗脐机胸罩，本季扩大纳入 WEG 系列，同样主打无需洗衣袋，可直接丢入洗衣机洗涤，台日同步上市。WEG X 可机洗脐机胸罩采用延展性强的针织布料，能贴合身体，舒适度又高。而胸罩直接丢入洗衣机，最怕钢圈会变形或外露。但该系列因为运用柔软的非金属弹性钢圈，特色是挤压后也能立刻恢复原状，所以不用担心洗坏钢圈。胸罩背后扣环亦为非金属材质，加上隐藏式设计，强调在洗衣机转动时不会勾伤其他衣物。此外 Peach John 历年代言人都是日本人气女神，像是藤井 Lena、小岛洋菜、沙荣子等人。今年则是邀请到中村杏、小麦，肤色衬托火辣性感身材，以健康时尚形象拥有不少铁粉。Peach John WEG X 可机洗脐机胸罩由新一代日本女神中村杏代言 ，Peach John 提供 Peach John 最新 WEG X 可机洗脐机胸罩，又主打无需洗衣袋，可直接丢入洗衣机洗涤。Peach John 提供 Peach John WEG X 可机洗脐机胸罩，售价1190元 ，Peach John 提供。